大家好，我是简博成，是长安国中、福林国小毕业。最喜欢守的位置是一垒，最喜欢的球员是大谷翔平。投球这方面，我觉得比较有进步。然后呢，可以加强的地方是投球以后可以用变化球、抢好球的话会更好。然后打击要对投手的节奏掌握要再加强。平日有可能就先练球，然后呢，假日才会去补习班。我名字叫黄敬哲，读的国中是北投国中，然后最常守的位置是三垒跟投手。因为觉得三振很爽，满垒的时候打安打，然后加强就是三垒传一垒要准一点，三振王。